岳飞的12道金牌你可能没有拿过，但天好运的12道新菜你绝对不能错过。今天跟朋友来天好运聚餐喽，这次一口气把新推出的12道菜色全部都点了一轮。除此之外，每菜天好运必点的酥皮焗叉烧包和九王鲜叉肠肯定也是不能少的。酥皮焗叉烧包的外皮很酥脆，内里充满了叉烧，甜甜咸咸的咬下去非常爽脆。九王香肠的皮相当 Q 弹，在满满的虾子底下有淡淡的韭菜香味，让它在味道上不会过于单调。另外，我很喜欢这是新菜色里的甜点黑糖麻薯蛋挞，除了蛋香之外，还有黑糖的香气，甜而不腻，在口味和咬肌上都有不同的层次感。桂花陈皮红豆沙的红豆沙相当绵密，在红豆的主旋律下，则可以品尝到淡淡的桂花香气和陈皮的风味，是非常有创意的一道料理。喜欢港点的朋友千万不要错过了。